现场朋友掌声鼓励鼓励！哇哦，看到我们后方已经在烟火释放当中，请我们台上启动仪式的贵宾们入座，一块儿欣赏国庆焰火秀。 为各位介绍，第一段你所看到的是“守土卫国，你我同行”，将是以焰火秀为主，呼应世界和平、人民自由的普世价值的论述观，以气势磅礴由国军乐队所创作的交响乐进行曲，展现“守土卫国，你我同行”的主题，再以捍卫进行曲、幸福蓝图进行曲的乐章来欢庆国庆。 首先，大家现在所听到的曲目就是《捍卫进行曲》，展现出国人捍卫国土的决心。 Bravo！ 紧接着为大家献上的是第二首的曲目《幸福蓝图进行曲》，将在国人捍卫国土之后建立幸福家园。